咱们工人有力量，咱们工人有智慧，我们新时代的工人将以高度的主人翁的使命感和历史责任感，积极投身实现我们伟大梦想的火热实现中。好，杨梅同志啊，你写的太好了，也就一般水平。要不是您催的急啊，我能写得更好。哎，太谦虚了，真的太好了。哎，江梅同志，下个月我们还要举行卓越精神工人演讲大赛，这个演讲稿还交给你来写。啊？进来。哦，初三二班高峰徐超同学，虽然犯了大错，但是能自首和悔过。鉴于你们不是有意伤害老师，不予开除。但是，你们破坏学校公共财产的行为，还是要接受处分的。怎么了？还不乐意了？开除？哎，不，处分。你们两个人，分别接受一次大过。江林同学，记一次小过。你们接受学校对你们的处罚吗？说话呀！接受。接受。校长，谢谢你给孩子们这次改过的机会。妈。怎么回事啊？啊！你不都看到了吗？他们已经承认了。我是看到了，但我觉得是你胁迫他们的。你快跟我讲讲。我是去找了那两个同学，但是在最关键的时刻，是李冰站了出来，他跟我一起去见的校长。李冰？他哪有那个胆子呀？是您胁迫的他？李冰不是你想象的那么脆弱胆小。他有自己的做事风格，是他主动来找的我。走了。李冰，江林，江林，咋了吧？你给我做的？你说呢？这就对了嘛，这才符合我江少的气质。这意思，两件衣服啊。妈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的亲生母亲。这件是给李斌的，你现在赶紧给他送过去。我江二少是独一无二的，我才不跟别人穿一样的衣服呢。这两件不一样。哪不一样？你自己找找看呀。一个口袋在上，一个口袋在下。被你发现了呀。所以呢？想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你穿上慢慢品吧。好吧，江林，你要知道，你不被学校开除，是李冰为你挺身而出的。我算是知道了，在您心里啊，
和这口袋一样，他在上，我在下，对吧？去吧你。张林，你这衣服还挺帅的嘛，是自己做的还是买的？这么好看的衣服，当然怎么可能是买的呢？当然是自己做的了。好帅！哎，看啊。哎，快看，李冰来了。帅呀！哎，不，我还要签动作呢，你们别走啊！没事的，江林，你在我心目中啊，永远是第二帅。那么第一帅的人是谁呢？当然是李冰啦！你瞎了吗？你们才瞎了呢！不懂欣赏。我这顿揍可不能白挨呀！肯定不能白挨啊！这事不能就这么算了，害得我零花钱都没了。你确定是李冰？就是他，我都听我爸和校长打电话了。你妈太厉害了，这衣服呀真好看。就是这个，我也在学裁缝纫机，以后我给你做衣服。哎，是你帮助江林对不对？我知道是你，虽然你嘴上不说啊，但是心里一直担心着江林，对不对？还真是的，得好好教训教训他。必须的。新衣服是吧？给他扒了。别动！还抢啊？再抢一试试。哟，新衣服还挺好看，很喜欢吧？让你喜欢，让你喜欢，让你喜欢，让你喜欢。现在还喜欢吗？拿去穿吧。你这缝纫技术，我是该夸你呢还是夸你呢？哎呀，反正又不是给你做的。江林，真的是他爸爸弄破的吗？不然还有谁啊？他爸就是一酒鬼。给他，我呀，让我妈再做一件。脸怎么了？啊，
不记得最近打你了呀？你这青一块紫一块的，是不是跟谁打架了？啊？问你话呢，又哑巴了？哎，你真是不随我呀！八竿子打不出一个屁来，你躲什么躲？你打他干嘛？你哪只眼睛看我打他了？他脸上的伤是怎么弄的？我也想知道是谁弄的。我问他，他不说呀。你敢说他脸上的伤不是你打的吗？不说吧。听见了吗？你冤枉我！我冤枉你？我给儿子做的外套让你给划破了，我也冤枉你了吗？你做的外套我撕破它干嘛呀？那不浪费钱吗？那不得花钱买吗？不是你还有谁？你自己喝醉了，你自己能记得吗？我跟你这种绝症没有道理可讲，我这是比窦恩还冤。我看这八成就是你们家那个小疯子干的。是江梅干的吗？不是他还有谁啊？他就因为恨你，把气都撒在儿子身上了，对不对？你跟妈说是谁干的？我自己摔的。趁热吃吧。嗯，我不饿。小柳，你欠我一瓶酒。你盯着我干嘛？你最近见到李斌了吗？见着怎么样？没见着又怎么样？我就问你见了还是没见。柳斌，你今天怎么神经兮兮的？脑袋被门挤了？李斌被人打了。你怀疑我打？柳斌，我告诉你，不用怀疑，就是我。只要你一天不滚出我们家，我就见他一次，打他一次。那咱们俩就走着瞧。咱俩可以走着瞧。那是我跟你的恩怨，但我不会把这种恩怨撒在你儿子身上。这是我江梅的做事风格。那就是说我儿子不是你打？当然不是。那会是谁？你问他自己去啊！问他，他不说。柳碧云，你儿子被打的这件事儿，我去找人查，你就等着查清楚吧。你查，我也查。你去哪儿？你去哪儿？走！你跑！别站住！站住！小胖子！站住！别跑！还想跑？兔崽子们，活腻歪了是不是？叫谁小兔崽？啊，可以啊，
你们两个杵着当电线杆子呢，少揍啊！蹲下。李冰，过来，过来。这儿是他们打的你吗？搬过去。小兔崽子们听好了啊，今天我梅姐是看你们是小孩子的面上，饶你们一次。哎，你们是不是同学啊？是学生吗？我不是。谁是？他是。那你呢？还能走吧？啊，能走。哎，记住他这模样，再敢欺负他，我见你们一次打你们一次。啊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哟，哎，你们学都怎么上的？上课也这么回答问题的吗？记住了。记住了。滚蛋！张哥，针头扔了。相信学校会管。回来了。哎，我问你，李斌在学校是不是被欺负了？没有吧？他那个脸上的伤是他爸打的吧？不是他爸，我问过了。我明天就去你们学校找校长。不，您不用去。您要是想知道的话，明天我去学校问一下就行了。李斌啊。是不是有人欺负你了？你跟我说，帮你撑腰。啊？你别惹事儿。姐，什么情况啊？自己问他呀。说话呀。那个梅姐，这人也送到了，要不我们俩先撤了。你等一下，我跟你一块儿走。啊。江梅，谢谢你。要谢就拿出点诚意来，我正好要请他们俩吃顿饭呢。等一下，兄妹，你们没动手吗？小屁孩值得我们动手吗？我们就口头教育了一下。谢谢你啊，学长，您客气了，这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走了，谢谢你。我明天就去学校。不用去。你这样忍气吞声会很危险的，他们欺负你会变成惯性。不去吧。哎，你。我去。好了，妈，你不用担心了。我好像知道是谁干的了。我好像也知道是谁了。这样，明天以后吧，李冰放学，我跟侯凯都送他回家。谢谢。哎呀，怎么说我们也是兄弟啊，连大姐都帮他出头了，何况是我呢？您和爸不用着急，也不用去学校，不然这事儿啊，只会越弄越大的。我知道了。
没看出来啊，还有保护伞啊！我就不信，他们天天都能送你回家。让开。让开可以，替我把卫生做了。算了，让他拿书包走吧。你怕什么呀？他们有人，我们还有呢。李冰，你给我听好了，你把值日给我做了，明天我来检查，要有一点灰尘，我就让你把它给舔了。你身体出什么问题了吗？为什么非得李冰帮你们值日啊？叫人帮忙不会说情，你以为学校你家开的呀？江林，上次的事儿都过去了，我们应该两不相欠了吧？是啊，我们还受了处分呢。我跟你们提上次的事儿了吗？你们别心虚啊。实话说吧，欺负李冰的人是不是你们俩？我们都知道，他是你后妈的儿子。我们怎么会不给你这个面子？你会说人话吗？我怎么越看你们俩越不爽呢？我当时就不该帮你们。你这么说就不够意思了。况且，这是我们班的地盘，不是你和你那泼妇姐姐的莲花像。你敢打我，我爸都不敢打我。别！江林，别！我告诉你，永远别在我面前玩这套，想玩回家玩去。你要是不服气的话，去找人啊，时间地点你定，我陪你好不好？自己打扫干净。走吧。是你替我揭发了他们，我才不被开除的。今天我替你教训了他们，咱们也算是互不相欠了，对吧？以后碰见这种事情啊，就直接还手，别当个怂包啊！你是我后妈亲生的吗？以后不用你管，你就能跟我耗。江梅，这么晚了，咱们在江边干嘛呀？叫你看江水，黑不隆咚的，什么都看不见。不是用眼睛看，是用心看。用心啊？嗯，你要用心去体会它的暗流汹涌。怎么了？哎呀，向东，我眼睛里好像进东西了，你帮我吹吹。啊、我看看。你帮我吹吹。小妹，我觉得我们真的要认真的谈一下了。向东，你看今天晚上的月亮真漂亮，江梅，我觉得我们，我是觉得，不要破坏了好心情。哎，我去。李冰，江林现在在上课。他大姐又不在学校，
你不是喜欢搬救兵吗？去搬啊！哎，还疼吗？我肚子。我是真没想到他们俩会恩将仇报。你放心，我肯定替你报仇。以后见他们俩一次，我打他们俩一次。哎呀，你这样跟他们有什么区别？对付他们这种人就得用拳头说话。高峰猖狂啊，就是因为他爸和校长是同学，他欺负过很多同学的，早就有家长找过校长，可是每次他都没事儿，最多也就是听两天课而已。是该见见了。不是我打击你们，你们去见了也不会有用的。他肯定会认错，然后答应你们好好教育自己的孩子。可实际上他根本就不会，他爸根本就没有打过高峰，这是高峰自己本人亲口说的，李斌也听见了。谢谢，江局长。怎么能让您买东西来呢？应该我去拜访你们才对呀、啊。都是我失职啊！以后啊，我得好好管教他。这小子太气人了。孩子的医药费，我全出。高局长，这不是钱不钱的问题。子不教父之过，教不严师之惰。孩子的错误，大多是我们家长的不好。我们这次来呢，一是来拜访一下你这位教育局的领导，二来呢是，我们双方都坐下来好好探讨一下怎么教育孩子，杜绝此类事件的发生。是是，是应该探讨一下的呀。听说高局长有些溺爱孩子是吧？有那么一点儿。你要是下不去手的话，我不介意做这个恶人，我来下手。我们的孩子已经回心你的孩子了，我们已经教育他了，他也向我们保证，只要高峰不伙同他人欺负李斌和其他同学，他和他姐姐的那些朋友也绝不会回击他。我们希望呢，以后杜绝类似的事情发生，否则我们一定联系其他同学的家长报案，给贵公子进行一次法治教育，这样对令公子的升学就业都会有影响的，也会影响到你这位大局长的声誉。你不希望有这样的结果吧？是是是，我一定好好管教，以后这样的事情不会再发生了。那好，那我们就不打扰了。哎，李冰！哎，李冰，你等一下，高峰有话要跟你说。李冰，对不起。没了，你诚恳一点行不行啊？再说一遍。李冰，我错了，请你原谅我。原谅他吗？行了，原谅你了，你回去吧。啊，江林，我们还算哥们吗？我说话算话，只要你道了歉，咱们还是哥们。江二爷太够意思了。哎，以后谁敢欺负你们，告诉我，我帮你揍他们。你还不吸取教训是不是？吸取教训，痛改前非。真是，怎么了？你揍他了？是他爸揍他了。嗯。你妈跟我爸呢，去他家找他爸去了，跟他说，如果他再不好好管他的儿子，就我爸帮他管。作为教育局局长，连自己的儿子都管不好，还当什么局长？是不是？
谢谢。谢谢。江二爷，能看得出来吗？我用筷子摆的。哼，还江二爷呢，就是一小叛徒。毕竟学校的事是他帮我摆平的。学校的事是他帮的忙，这帮我也得装一下嘛，对不对？妈，哎，一会儿啊，我给你展现一下我的绝技，但是您呢，给我上几个大菜，好不好？好，一会儿有让你施展绝技的菜。窝头救咸鱼。妈，好吃着呢。这个菜我怎么施展我的绝技啊？虽然咱们家的伙食标准低了一点，但是有失才有得嘛。我买了布料，给你们俩做新衣服。我不想穿新衣服，我就想吃好吃的。人都面黄肌瘦了，就是驴粪蛋的表面光嘛。我还是很注意营养搭配的，不会让你们面黄肌瘦的。那句老话怎么说了？人靠衣裳，马靠鞍。所以穿着体面对一个人非常重要。还有一句老话说呢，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不吃一顿肉我就饿得慌。还有一句老话，有钱难买老来瘦。革命人永远是年轻啊，吃。薛湘灵此时的人物内心状态是什么呢？她是五味杂陈，酸甜苦辣涌上心头。哎，你们看这个唱词啊，一霎时把七情俱已昧尽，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你们要把她的物彻底的表现出来。薛湘灵这个人物，她并没有在悲痛中逐渐沉沦，而是自省以自新。这同时呢，也代表着作者对于那个黑暗的旧世界无情的批判和憎恨。你们要把这个主题思想给强烈的表达出来。湘灵悟到了祸兮福所依，福兮祸所伏的人生定理。就像唱词里的味，比用表达同样意思的物子要生动得多。登舟遇水，亲人尽失，被迫为仆，薛湘灵无疑是悲痛的，但是我认为让这个人物多一份交襟，略有些激进或稍显出沉沦，都会失去他的魅力。锁麟囊，无论角色大小戏份多少，作者全都是精工细作，潜心刻画，是善良率真自尊感恩和势力拜金交织成的一副人性众生相。如果每个人物都是脸谱化的单一面的，那不就成了样板戏了吗？刘老师，我们批判的是那个黑暗的旧世界，讴歌的是中国传统女性身上的人性光辉，单一点有什么不好的？我不是说单一就一定不好，但这样的单一一定会削弱作品本身的魅力和价值。梅香、碧玉、胡妈、冰相这几位丑行，作者都赋予了他们很重要的功能性作用，世态百情，很是精彩。小人物尚且这样鲜活，那主角呢？我们都是文艺工作者，我们应该客观主动地去表现作品，让观众去体会去感悟压制下的女性是怎样在长期压抑后觉醒的。我觉得这应该是我们留给观众的思考。刘老师说的对，有道理啊。行了，今天排练到此结束。导演生气了。姐，你就给你弟弟点钱去买个肉吃好不好？哪有钱了？我一半的钱都给柳碧云了。不是还有另一半吗？拿一点点就好了。是是，哎，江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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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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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真不行，真不行。哎、
这钱我要给留着，给向东做裤子吧。你竟然为了其他男人让你弟弟饿肚子？他可不是其他男人啊，他可是你未来姐夫。行，我找姐夫要去。哎，你给我回来！回来了。不，就拿一点儿，马上，马上，这样不行，我就给你，我又还你，真不行，真不行，干什么呢？干什么呢？体能不错嘛，我低估你们了，看来不用加餐了啊。加餐，爸，你立定，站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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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们最爱吃的桃酥。爸，桃酥是肉做的吗？比肉还香的。哎呦，嗯，来，都给你。谢谢爸，谢谢爸。你们没出过任务啊？还是传手传疯了？夫人，回来啦。闭上你的眼睛。非常时期，体力得不到保障，运动在舞台上怎么办？身体的苦不叫苦，离开舞台的苦那才是要命的。现在要重返舞台了，欢迎爱我的丈夫赐身足矣。我去热一下，叫他们一起吃。叫孩子们吧。先等一下，你打开打开。好，喂。你吃你吃。哎呀，你吃。听话。好吃吧？好吃。香吗？哎呦，吓死我了！也不吃个声。爸，你们干嘛呢？不，这马上蒸好了，正准备叫你们呢。算了吧，我看您就是在给柳碧云吃独食。我们是叫你们一起来吃。那你该早叫呀，你怎么先吃上了？等我们来的时候就剩下汤了吧？为什么不早叫我们？不是，他是让我去叫你们，我让他先尝一块。哎，不是，再说了，他每天排练那么辛苦啊，需要补充营养，就是都给他吃了也没错呀。都给他吃，那我们吃什么呀？爸，您总说吃苦耐劳是优秀品质，怎么转眼就给自己的娇妻开小灶啊？太不公平了。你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。爸，你太让我痛心了。我非常痛心。不，你们俩。行行行，下次单位买罐头都给你们俩。下次的事儿下次再说，但是从今天起我们决定要抗议绝食啊。从今天起只要柳碧云当家一天，我们就一天不吃饭。这再不吃就凉了。走，不吃不吃。没事没事，一会儿就来吃了。废话，不能让柳碧云瞧不起咱俩。
枝吹日星光轻轻牵动我每次心跳，你是夏日微风真意